点都不爱我。我怎么不爱你了？那你说你有多爱我啊？我爱你都爱到无法自拔了。吹牛逼吧。我怎么吹牛逼了？那你为什么每次都烦那么快？帅哥，看车请跟我进来。你看我们这车线条优美，马力足，敞篷通风，妹子都自动上车。先生怎么样，我们这车子还满意吗？挺好的。我只是想问问你们店放的音乐叫什么名字啊？天气这么热，你还把窗户关着这么紧干啥呢？这不邻居才会以为我们家装了空调啊，多有面子啊。咪咪，我鼻子上好多黑头啊，怎么办？自己上百度查。又是百度，就没其他办法了吗？你可以去问问小冷哥，不过我估计他会回来，肯定是浪有云归挑。吃饱了吗？饱了。要不我们晚上去玩车震？到了，一起玩吧。